大排档真热闹，大排档是真热闹。这是贝儿妈订的凉菜，真热闹。看看这边，嗯，小院夜市啊，羊肉串，羊肉串了啊。你不是小院大排档吗？对呀、啊，小院夜市大排档。吃饱了不要钱啊，吃不饱不要钱。到底是吃饱了要钱还是吃不饱不要钱？今天这串，今天这串怎么着也四块吧？四块真便宜，看咱这一串都涨价了现在。你看我妈又来了。你得这样。新疆乌鲁木齐的羊肉串儿了，来，大家吃好喝好。睡觉去吧，睡觉去吧，睡觉去吧。看老妈，嗯，长着头疯着呢。看这个，得当醒了，不行让你爸给你。没问题。这个准备今天晚上。露一勺是吗？露一勺，今儿我来做。老妈也说不吃羊肉，烤出来刚刚的也吃，往里嘴怼，知道吗？羊肉串。对啊。又拿我说事儿，你就不能不说我吗？我不是爱您吗？看老爸，干嘛呢？嗯、晚上吃羊肉串，老爸。行，好。对呀、啊。没问题。他正在这切呢。啊，你电扇不开了吗？凉的。嗯。这是今年第一次在小院吃这个烤羊肉串吧？对呀、啊，我妈还加入烤羊肉串了。不是穿羊肉串啊，穿羊肉串。但是老妈好像又不吃。又不会，穿的都是歪瓜裂枣的。就你会。妈，别穿了，我来吧。我不是腾出手来了吗？您干嘛？该出去社交去了，去吧。啊，行吗？这德行，嗯，我真不管了呢。嗯，去吧，社交去了，社交去了，走吧。我给您买那个什么去？你看看，还说社交去了？不是说社交，我给您买那个、那叫什么呀？酒精。酒精燃料。酒精燃料。嗯，去吧去吧，别穿了，放那儿吧。来，老妈，他说有一个什么纽坏了，也不怎么。看我妈吃饭的东西，先把舌头伸出来。得行，我不要了，你耍我，真给。你看这舌头是不是也伸出来？看多少？哼，开始烤吧，咱们。烤吧，开始烤了啊！看看，买了两个这个酒精的，走着，生火，旧炭好着，烧个五分钟基本上可以了。不应该放那个炉灶上一弄就行了吗？哎，这。那不是在屋里边吗？烟那么大，烟熏火燎是吗？今天晚上咱们就是小院大排档，烤串、嗯、烤羊肉串。看这边，我妈也能吃，老妈能吃吗？哎呀，随你呗。要不弄点五花肉？那，咱还动个手吧。那买点大肠。拉门就在这等着吃了，等着吃着吗？羊肉串，羊肉串的了啊！北京张的烧烤羊肉串了啊！618一串啊！618，你刚才还4块钱，又涨价了。618一串了啊！这个哎呀，好香呗！婷婷说喜欢吃蕨根粉。看，怎么了，老妈？吃啊，东北大拉皮儿。东北大拉皮儿、蕨根粉都是东北味儿的、啊。对，婷婷都是给你的。米嗯 嗯, 嗯，来吃先。好，吃啊，羊肉串凉了，吃，我吃点吧，你麻烦吃啊，吃啊，那先吃，好，我本来就差什么说，不辣吧，不辣，不辣，不辣还得搁辣椒，不膻吧，膻是不膻，膻是不膻，小院烧烤夜市了啊，100块钱一位了啊，嚯。你就涨价了，你老早100块钱五串，两瓶啤酒，啊，再可以合影。嫩的啊，羊肉串，羊肉串的啊，北京张的烤羊肉串的了啊，看看多实惠的那个大串，快熟了，撒点孜然，多放辣椒。对，好。
这他们喜欢吃辣的，这红了，熟了，拿过去，走。看这个辣不？这好，这个好，一锅比一锅好。快吃，快吃，快吃，快吃啊！哎，咱把那个四川的辣椒拿过来。这就是四川的，还不够辣吗？你尝尝吧。这什么都不搁，就搁点盐。就是盐不膻，你看我不吃羊肉。来来来来。对呀、啊，不咸，还嫌不辣。太好吃了，我吃这个。啊，嗯，这怎么办？嗯。嗯嗯，这怎么样？绝对好吃。嗯，咸淡也合适。慢本儿就馋了。太棒了，你看我妈。老妈不吃羊肉都能吃。嗯。证明你烤的好。确实好的。一点都不膻，一锅比一锅烤。哎，一咬爆汁儿。嗯。慢本儿。觉得不辣，可以那个。对呀、啊，再搁点。哥，再搁点，往里面去一个。来，水尝尝。嗯，尝尝。来烤的真到位。张姐还是不辣。辣不辣吗？嗯，你买芝士辣椒面的时候就捏一小捏，肯定不辣呀。哎呦，这红的。这就辣了。嗯，红就得红火。对呀、啊。嗯。来，不是。哎。这么紧啊。是啊，老妈来一串，嗯，不是，妈还美，大美女，你看老妈也美着，美着，快乐着，嗯。你老妈要给她弄点那个，杜、嗯、花，杜花更乐。怎么老拿我打哈哈啊？这咋地呢？真的。这是什么？好吃吗？嗯，好吃。嗯，好吃。一咬出汁吗？这行吧？出汁，但是不辣。来点辣。多搁辣椒。让这辣椒爆上去，吃啊，嗯，吃吧，来吃一口这个，大厨，喝，喝，嗯，觉哥蛮好是吧？我慢一走，蛮好吃的，嗯，你应该说盖了帽了。五麦，盖了帽了，脱了翘了，弯弯绕了，弯绕了，弯绕了，这都是北京话，嗯，小时候说的。这叫一顺口溜，嗯。你这自己在这没少吃啊，一串、两串、三串、四串、五串、六串。哎呀，怎么变老爸烤了呀？啊、哦，我让他吃吧，一直忙在前，吃在后。哎呦，我都不忍心了。哟，今天晚上吃的舒服吧？嗯。吃饱了吗？不是妈，这来两串。我吃西瓜已经收尾了。对，甜品绿色的，不能说英文，我口子。拉姆，你看他趴着的。这要在楼房，晚上得热死。没错，不开空调都不行。而且在楼房，你怎么烤羊肉串？对啊，对。都熏的，还不得不就麻烦了。嗯，看老爸。三天能放我俩份儿。老爸烤怎么样啊？嗯，行。我那火养的好。对。哎呦，他养的好。养的也不容易，所以都给烤。所以这羊肉串越到最后越好烤，而且越嫩。看看星星。还没出来呢，一会儿就出来了。吃完羊肉串，来点甜品。嗯、你这半个西瓜都是你的，解解腻。我妈都切完了，我不吃，不给面子。对不起我妈。